我靠，那我都快手吃了怎么办？那你带我送进去啊？乖乖，这刚出门就下雨了。昨天送了155，对吧？今天下着雨的天，我看看能送多少钱啊？晋江、京东的恶劣天气啊，是没有什么补助的吧？但是担子会不会多一点呢？啊，不管怎么样，风雨无阻，干起来，对吧？先上线，先上线！哎，我的妈，先上线！来，我们上线，搞起来！我的乖乖，担子包的嘞，我都不知道选哪一个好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乖，我这个叮叮个不停，来不及送吧？我的妈都不知道选哪个好了，我已经背了4单了，我不能再背了，我的妈呀！我实在给人家可以，我靠！上面写了一个每单还有3块钱奖励，我不知道是真的假的哦。我送完以后我再看看，没有的话我真的会，我的妈呀，还在那么滴。哎，你这拐弯的你就不能让我执行吗？一挂叮，哇，发的嘞！哇，这雨越来越大了。手上这个玻璃咖啡，来不及拿喽！红薯，来不及拿喽！我的乖，哎呦，送了2个小时了，加上奖励的话，差不多120块钱左右。所以对于外卖员来讲，只有这种恶劣的天气，雨越大，钱才能挣得越多。加油吧，兄弟们！不送了，回家了。1点钟一过，单子明显变少，而且单价感觉到又是回调了一点。哎，这个下雨天对我们这个戴眼镜的人真的是太不友好。你把这个面罩拉下来吧，它又容易产生雾气；你把面罩抬起来吧，这个眼镜上全是水，根本就看不见那个手机和路。回家！这架子鞋子都已经潮透了，晚上再出来干，还在拍呢。哎，不是东哥，这外面雨真的很大，你这个价格我真的做不到有气概。一下子你看多少单，我的乖乖！咋的嘞！哎，平时我在外面晒个大太阳，就是不给我拍单子，就是不能单是吧？今天下大雨，我躺在床面，我看看你给我拍什么单子还。这当的响，就是在喊我哎！我的妈，没完了！哎呀，我躺在床上呢，不要张了好不好？哼！起床！哎，怎么搞呢？叮当的声音不停在响，就好像听到了。兄弟们，顶不住了，快上线！哎呀，这个潮的袜子继续穿，反正去了都是潮的，潮的鞋子继续穿。嘿嘿，又来了。啊！就在外面。这把不给钱啊？看什么给钱？几块呢？几块给钱？结果你从100万进去。我靠，那我都快手吃了怎么办啊？我们那你带我送进去啊？我带你送进去。我哪里？我在地上，我能送进去吗？我们这个地方你不能拿去给你。当成地图。是吧？你们这边拿去必须不是一下的。不是一下，那边不行。这边条是不给。啥？我走进去可以吧？你走可以走。行，以后微信的培训外卖绝对是不送，拿手拿口，这里用跑的呢。送你，走上。是的，他不给劲了，嘛。喂，你好，我在你单元门楼下，你能帮我开下这单元门？不是地下室吧？我不在地下室，我在上面。地下室呢，这个也不送地下室了，关键还没有电器好，还有爬楼好。我的妈，亏的妈！我靠，这个东方城善水湾里电动车也进不了吗？这导航能把我导到这里来，去的什么是吧？我去，我妈这倒霉，两蛋他妈全走路。今天的天气啊，非常的不好，狂风大雨。今天呢，一共送了200出点头吧，但是呢，只能说是刚刚及格，因为我这个人比较谨慎嘛，其实单子一口气也没有接多少，车骑的也稍微慢一点，安全还是第一，对吧？其实我自己还是觉得挺满意的，因为这个也是我第一次啊，在这种恶劣的条件下送外卖，送了长达5到6个小时，能有这个成绩，我觉得还可以吧。行吧，今天就这样了啊，拜拜。搞起来。